无论从经济还是从军事来说，美国都是最强的国家。如果是你生活在那么富裕的国家，你会去当兵吗？可能很多人都是不愿意的。但是如果这样说，那么美国士兵又从哪里来的呢？因为在美国有很多人都不愿意服兵役，所以美国政府会给那些服兵役的人很多津贴，以此来吸引更多的人前来当兵，保家卫国。面对那么丰厚的待遇，会有很多其他国家的人赴美国当兵。不仅仅是美国，有很多对士兵补贴比较高的国家都会有外国人。可能会有人问小编，中国士兵中有没有外国人？小编今天就来解释下。有很多调查显示，在美国军队和日本军队里，经常会看到很多中国人的身影。其实这些人已经不是真正意义上的中国人了，他们拥有其他国家的国籍，可能对于他们来说，已经不知道什么是信仰，什么是种族了吧。他们选择了为其他国家卖命，也就意味着放弃了自己的国家。他们也许是为了钱，也许是为了名利，但是绝不是为了中国。以前小编在互联网上看到过这样一组照片，就是在我们国家的解放军的军队里，有一些黑人士兵在训练。又有人会有疑问了，这些黑人是解放军里的外国士兵吗？事实上并不是，那些黑人士兵是非洲派来中国交流学习的，他们来中国学习一些中国的训练方法，并且把这些方法带回他们国家，更好训练他们国家的士兵，在学习交流结束之后，他们还是得回非洲。所以严格意义上来说，他们并不能算是中国军队里的外国士兵。其实作为一个外国人，还是有可能成为中国士兵的，因为法律上有相关规定，只要是中国公民都可以加入中国解放军，但是要成为中国公民必须拥有中国国籍。所以外国人如果要人民解放军，首要条件就是必须拥有中国国籍，所有拥有外国国籍的人不可以加入解放军。其实根据我们的日常生活就知道，想拥有中国国籍是一件比较困难的事情。一般能够获得中国国籍的人，要么就是国家非常需要的人才，要么就是为我们国家的进步和发展做出过巨大贡献的人。一个人如果能够达到这个程度，估计年纪也不小了，都不会再考虑加入解放军了。所以一般来说，他们都不想加入解放军。因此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国家的军队里是没有外国士兵的。但是随着世界交流不断加强，各个国家的军队也开展了交流学习，再加上我们国家经济的不断发展和，所以我们才会经常在网上看到一些中国军队里有外国士兵的照片。其实小编个人是不太赞同征外国人加入国家军队的，现在各个国家发展的竞争都比较大，如难免会有一些恶势力会恶意破坏国与国之间的和平。不过好在我们国家是一个人口大国，根本不用担心征兵问题。其实更重要的是，因为我们中国人都有要报效祖国的豪情壮志。中国五千年的文化熏陶了中国人爱国的美德。作为一个中国人，即使没有丰厚的今天，我们都应该踊跃报名参军。